者。云浮遍十方是极乐世界，山光水色似空和空，净大地是清泰故乡，花笑鸟啼如镜照镜，智识不归归遍得，五湖烟景有谁争，黄金碧昼夜长垂，唯许行人独尾，白玉豪古今不昧，全凭愿者承当，所以道万法是心光，诸缘为性小，本无迷悟人，只要今日了，即今现前众等系念第二十佛事，且了之一句，如何举扬？琉璃池上悬明月，汉淡花间戏水禽。Yeah.
Oh.
南无阿弥陀佛。
记
爱，与情怀，教中道，为心佛一耳，为佛众生然。心佛及众生是三无差别。所谓心者，心有多种，曰肉团心，乃现在身中父母血气所生者是，曰缘虑心，即现今善恶顺逆境界上种种分别者是，曰灵之心，是混千差而不乱，立三际以弥谦，秉然独照，卓尔不群，再胜不增，再繁不减，处生死流，离诸毒药于沧海，居涅槃岸，贵轮孤朗于中天，诸佛悟之，假名为心，众生迷之，变成妄事，是以佛即众生，众生即佛，且心外无佛，亦无众生，为迷悟之有见，故凡圣而迥异。岂知心佛众生三无差别。永嘉云：梦里明明有六趣，绝后空空无大千。既然如是，则经云：从事西方过十万亿佛土，有世界名曰极乐，其土有佛号阿弥陀，今现在说法，总不出唯心净土本性弥陀也。由是而知，即今现前往生堂上众等亡灵，其生也莲花朵朵，其末也行数重重，无一时不达莲邦，无一念不依慈父。审如是，且道离此心佛众生外，别有商量处也无。大圆镜里觉仙哀，碧藕花中有圣胎，遥望金沙池沼外，宝光常照玉楼台。
Oh.
万有诸佛善知心，永回向。
南无阿弥盖闻虚而有明达之声，极而无形影之象，然鼓响自然，非呼之而不达。佛身无作，非叩之而不彰。上来起见第二十系念佛事已圆，如上殊勋投入如来大愿海中，出生功德专为往生堂上众等亡灵洗除业垢，增长善根，舍此报缘往生净土。但念自从无始气至今生，欧声巨海，逐世浪以高低，云点太轻，任情风而人我，于是循环诸趣，流转四生，夜海茫茫，醉山汲汲，匪平发怒，何遂消除？忏魔以往，发愿当来，再劳法众，至心忏悔发愿。Yeah.
上来忏悔发愿已尽，具行由人具眼目，愿如日月灯光明，依光照足见分明，行者方能达前进。是以念佛之人，若不发愿往生，纵有功恨亦成虚设，以不顺佛故，今尔亡灵当知此意。我们消灾必先修福，修福必先铲除业障。我们今天讲消灾免难的，消灾一定要知道
修福，这消灾必先修福，修福必先铲除业障，这个太重要了。我们学佛的同学在这些年来提倡三时系列佛事，那么希望呢各地同修啊能够热烈地来支持啊，目的都是帮助我们化解灾难啊，祈求啊这个世界的安定和平啊，所以希望大家能够热烈地响应啊，谢谢大家。华藏卫视之友启建新春祭祖报恩祈福三时系列法会，时间3月20日、21日，地点高雄县立凤山体育馆，高雄县凤山市体育路65号，报名电话台北华藏卫视02-6600-8968，高雄华藏卫视念佛堂07-312-8769，台南华藏卫视流通处06-2644-3222。3月20日下午2点恭诵地藏经，5点洒净，7点至8点半传统文化系列晚会，3月21日上午8点半恭诵无量寿经，10点半五供，11点半传授三皈依，下午2点至9点三时系念法会。